中国农历正月初5，人民大会堂张灯结彩。冰墩墩，雪融融，笑容可掬。春联福字，剪纸年画，中国结，年味浓郁。11时30分许，国际贵宾陆续抵达人民大会堂东门外广场，涉级而上，礼兵列队欢迎致敬。国际贵宾们穿过非物质文化遗产廊道，不时驻足欣赏。一段精华版的中国庙会，体现了中国人民对八方来宾的热烈欢迎和深情厚谊。习近平和彭丽媛向国际贵宾热情挥手致意。习近平和彭丽媛同国际贵宾一起合影留念。金色大厅花团锦簇，流光溢彩。北京冬奥主题花坛精巧夺目。雪飞天，雪游龙，雪如意，散落在银装素裹的绵延丛林和绿意盎然的辽阔平原，展现出一幅美丽的中国画卷。花坛中央，北京冬奥会会徽昭示各国一起向未来。在和平命运共同体迎宾曲中，习近平和彭丽媛同贵宾们步入金色大厅。宴会开始，习近平发表致辞。习近平首先代表中国政府和中国人民，对来华出席北京冬奥会的各位嘉宾表示热烈欢迎。对所有关心和支持北京冬奥会的各国政府、各国人民及国际组织表示衷心感谢。昨晚，北京冬奥会在国家体育场正式开幕。时隔14年，奥林匹克圣火再次在北京燃起，北京成为全球首个双奥之城。中国秉持绿色、共享、开放、廉洁的办奥理念，全力克服新冠肺炎疫情影响，认真兑现对国际社会的庄严承诺，确保了北京冬奥会如期顺利举行。中国通过筹办冬奥会和推广冬奥运动，让冰雪运动进入寻常百姓家，实现了带动3亿人参与冰雪运动的目标，为全球奥林匹克事业做出了新的贡献。奥林匹克运动承载着人类对和平、团结、进步的美好追求。我们应该牢记奥林匹克运动初心，共同维护世界和平，坚持相互尊重、平等相待，共同建设一个持久和平的世界。我们应该弘扬奥林匹克运动精神，团结应对国际社会共同挑战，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，共同建设和谐合作的国际大家庭，共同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。习近平指出，中国刚刚迎来农历虎年，虎象征着力量、勇敢、无畏。祝愿奥运健儿像虎一样充满力量，创造佳绩。我相信，在大家共同努力下，北京冬奥会一定会载入史册。国际奥委会主席巴赫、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分别致辞。他们代表国际贵宾衷心感谢习近平主席的盛情款待，祝贺北京冬奥会开幕式圆满成功。他们表示，我们永远不会忘记昨晚杰出非凡、精彩神奇的北京冬奥会开幕式。宴会在喜庆、欢乐、祥和的气氛中进行。王沪宁、韩正、丁薛祥、孙春兰、杨洁篪、蔡奇。